全新企划，交期阵容，敬请锁定周一至周四晚间11点热炒店。11点热炒店。11点热炒店，熊高菜，不呛不辣不上桌。小孩是婚姻的润滑剂啊，是吗？但是呢，搞不好呢，他也会变成摧毁婚姻的关键。我跟你讲，之前那个 Angelina Jolie 跟 Brad Pitt 在一起很多年，他们真正一起生了3个孩子，又领养了4个、啊。然后后来的导火线就是为了孩子的教育离婚 ，Angelina Jolie 还去法院告那个 Brad Pitt。哎，你讲对了哦，因为夫妻之间啊，原本非常的和谐，可是有了小孩以后呢，你觉得你这个方法是对，他觉得他的方法是对，对，会争吵。是那天我小孩来问我说，爸爸，那个妈妈为什么说在外面大叫会被警察抓走？神经病，警察管那么多。然后我老婆在后面，你说什么？对呀、啊，我好不容易才让他相信。对呀、啊，你这个就是扯后腿呀、啊。我说你为什么每次什么事情都要讲警察？警察怎么那么倒霉啊？你不知道小孩这个年龄就是要用警察吓他们才有用。你也会用警察吓他们？小的时候我也讲过啊，然后我也被我先生扯后腿啊。有的时候先生就是喜欢扯妈妈后腿，然后管不好又来怪我们。对啊，我们为了警察这个事情呢吵了一架。后来我想说，为什么要为警察的吵这个架干嘛？对呀、啊，这个夫妻之间真的有的时候会为了小孩而闹一些别扭，然后有一些分差意见。那今天呢，我们请来了两位苦主啦。我们的男来宾呢，他们的教育理念呢，跟老婆也有一些摩擦啊，是。所以今天呢，听他们来诉诉苦。好，在他们现身之前呢，要先让他们在后面知道我们今天的炮兵团，是我们的娇妻团阵容有多坚强。热炒娇妻团，欣怡。耶、yeah. ，浩如、Stacy、苏宇，好，我们现在呢就要隆重的邀请我们的两位贵宾哈，稀客，没有上过我们节目，对呀、啊，要请他们好好的发声一下。我们先请第一位我们的男嘉宾，大声的说出你的不满是什么。哎，我老婆啊，太放任孩子了，而且又不以身作则。随时随地像是一个行动贩卖机一样，哎，他身上都可以变出一堆垃圾食物，让我怎么教孩子啊？哦，哎呦，行动贩卖机，浩如听不下去了，浩如，爸爸才没有以身作则，好不好？爸爸才是行动犯罪者啊！哎呦，哇，欣怡忍不住了，欣怡，不是嘛？那你一定是因为都让老婆去顾孩子，你多顾一点会有这个情况吗？对，有时候管严一点嘛。这些你也不能置身事外。当然啊，拜托，男人懂什么？有时候安抚小孩，你就需要一些小道具啊，对不对？连小道具都没有，要我们当男那空手怎么做？对啊，有时候妈妈出门的时候整理那妈妈包，花那么多时间，为什么？就是为了我要多准备一些出门可以让孩子安安静静的东西。有道理。哎，人都还没出来就被泡成这样。我们改这个形态以后嘛，每次人还没出来，我都想说帮他们叫车。让我们先回家嘛。来，还有一位跟他也是同病相怜的。好，我们来看第二位，来，我们的男来宾，大声说出你的不满。妈妈是孩子的哆啦 A 梦，如果孩子出问题的话，那妈妈要负的责任是70%。70%，妈妈责任重大呀。对呀、啊，她怎么不检讨一下自己只有30%？怎么存在感这么低的爸爸？真的哎，老公都很爱怪老婆没把小孩教好。你们自己占那70%，你们就不要说有任何应酬，我们都交给你，帮孩子洗澡、吃饭都给你。对，对你想要100%全给你。拜托，这个养不教谁之过，对不对？母之过都没有念老父之过，都没有念三字经哎，对啊。但是我们听他们的只字片语哦，这样论断呢也不公平啦。把他们邀请出来，好，我们直接面对面沟通。欢迎我们的男来宾，来欢迎两位。哇，谢颖哥，谢满哥，谢颖哥，来来，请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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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欢迎。我就
说是稀客吧。Hello，Hello，念哥，新闻哥，哎，两位哦，在演艺圈打滚那么多年，而且呢，岁月呢没有在他们脸上留下任何痕迹。真的没有，你人太好了，我以为你要说岁月不饶人。没有，没有，没有吗？那新闻哥也是啊，好，至今你依然是那个班长的样子，历经沧桑，历经沧桑，历经沧桑。我刚刚两个在剪影里面哦，哇，那控诉非常严重，也讲出男人的心声了。真的，我跟你讲，男人不好当啊，这样现在你知道，男人苦衷很多的。刚刚说你说老婆是这个人体贩卖机是怎么一回事？因为我跟你讲，我是一个蛮注重小朋友他们吃的饮食健康的，你知道，所以常常会跟他们一直提醒，哎，不要吃零食。现台湾零食又多，台湾零食又好吃啊，到处随时随地都有。所以我们家里面我尽量就是减少啊糖啊这种饮料啊什么这种东西减少。可是我跟你讲，我老婆就有一个跟我很大的差异。我们在交朋友的时候，我就发现她这个特点，她爱吃零食，爱吃零食，而且她是那个随时随地，她不管是书包里面啦、背包里面、皮包里面，她哎都可以拿出一个东西。有时候口袋粘住哦，哎呀，口袋粘，巧克力融化了，好恐怖，太恐怖了。好，所以她就原来就是这种，哎，那以前交朋友，那她吃她的，我不吃就是了嘛。就后来有了孩子，我发现哎，这个是很大的问题，因为呢，小朋友出去，我要去 Seven 要去买什么要去。便利商店，我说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回来。妈妈这边比便利商店还多，你知道，就直接跟妈拿。那我怎么阻止他们不吃？这对不对？完全没办法啦。你只吃多了，正餐啊就不吃了。对啊，就正餐就不好好吃了嘛，对不对？然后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什么？不像比如我们在车上，我喜欢把车子弄干干净净的。我就说好，车上不准吃零食。你知道，因为孩子又多，我三个孩子，以前小的时候打打闹闹，我跟你讲，一下子一扯，怎么那个洋芋片撒到地上了，等下那个饮料又洒了，又什么的，所以我说车上有时候通通不能吃。那个椅子的缝隙里面还有饼干的碎屑，满满的饼干屑屑。我也是方向盘呢，哎，奇怪，怎么怪怪的？我在方向盘背面呢，粘到一个口香糖。讲的啥？我以为是香肠。可是男生都不让我们在车上给小孩吃东西，我们就偷偷给。有一次我女儿叫她喝珍珠奶茶，我说你不要跟你爸爸讲哦，我就在前面开车，我就给她喝珍珠奶茶，她那个一戳就整个戳破了，然后就撒那个珍珠跟奶茶就撒在地上，然后后来我吓死了，我想怎么办，我不能让她知道，我就赶快去美容，她擦擦擦。可是因为那个真的是太深透那个椅子里面，那个椅子整个是黏的。然后下一次我先生开车，他把椅子往后推，他说为什么推不动，我说黏住了。I don't know， 我说可能 I don't know 坏掉了。你还 don't know？ 对，他说怎么会这样子？而且男生，你们男生就是这样子，对车子很刁钻，然后说怎么会不知道？停在路边，然后开始在翻啊看，看到一颗珍珠，就是他美容没有弄到的珍珠。他这是什么？这怎么会有个珍珠在这里？我说I don't know， 谁喝珍珠奶茶？完全是你会做的事，我跟你讲，受多年。对，后来他就把车子带去，他们是整个椅子拆了，要把那个整个螺丝什么都弄干净，因为它是粘住了。然后我就，你知道吗？我们家发生过一件惨案，我人生拥有第一台什么配备的车呢？就是冷热通风座椅。哦，所以呢，它的皮的表面是有一孔一孔的，因为这样才有办法冷热通风嘛。对，我女儿把饼干碎屑搞在椅子上面呢，妈妈更天才，拿湿的毛巾一擦下去以后呢，吃进去里面了，就如你所说的，整座椅子拆下来，把皮摘下来，清洁里面。是啊，对，所以这个很可怕，所以你这个完全扰乱嘛。有小孩后正常就是这样啊，因为我觉得爸爸定一些规则，情理法，你那个情要放在第一关。对，你那个法都来了，车子里面情理法嘞，车子里面有法内情就对了，法内情，车子里面其实就是。Family time， 对，他是 family time， 就是大家轻松开心的。我又不是坐捷运，对，不是东西我去坐捷运就好了。对，是坐我 daddy 的车呢，对，就是要开心。我老公也是哦，他不喜欢小孩子，譬如在车上吃东西，然后坐飞机，他以前也很坚持不要让小孩吃东西。那小孩子吵闹怎么办？因为坐飞机一定会吵，而且绝对八小时起跳。有时候我们飞澳洲、飞美国。然后他就坚持不让小孩吃，我都有带一带，他就说不准。我说那小孩子吵怎么办？我老公就说就带他起来走一走。所以我老公就一直带他去找空姐，这才是借口，一直带他去找空姐。我跟你老公可以变好朋友，我也是这种。然后一开始我小孩精神还好，没有带小孩，我就自己会去找空姐。意图带明显，我老公就带着小孩子，然后空姐也许就会给小孩子一些东西啊，玩具啊，彩色笔啊。
什么的。但他最后太频繁了，因为小孩子都躁动，因为要扣安全带什么的。后来我老公就一直起来，一直去，到后来连空姐都翻脸说：“先生，麻烦你坐好，小孩子绑好，不要再起来，现在不能走动，请您看灯号，灯号没有起来。”对，然后我老公就真的没辙，因为小孩子就大哭，大哭到了你是干扰到其他的乘客，所以我老公就说：“你不是有带那个东西吗？你包包里面有带吗？有带吗？拿出来给他吃，就拿出来。但我得承认，有时候爸爸的坚持还是对的，因为我们的车上现在被小孩子搞得很脏。前几天就发生一件惨案，我坐在副驾驶座，想说哎呀，来补个口红，然后镜子一拉下来，一打下来，哇，一个蟑螂，天哪，藏在翻的镜子里面。哦，吓死我了！以后就不准吃东西了，不要，好可怕、哦！爸爸 ，OK， 可是这个小孩在车子上吃东西很难、啊。因为零食真的，那个聂云讲的对，太好吃了。那零食总是不健康嘛？对啊，你不让他吃到，他一辈子不知道有这个东西。你一旦让他吃到以后呢，他会食髓知味。上个礼拜，我老婆给我女儿生平第一次吃什么呢？王子面。被他吃了一口以后，因为老婆本来就是说好玩嘛，给他吃一口，吃了一口他就吃掉一包。隔三天，我女儿吵着要我买王子面给他吃，我到后来哦，出大绝招，不行哦，你不能吃王子面哦，你吃了以后，哎呦，你会变王子哦，你会变男生哦，你会凶巴巴哦，你会讲话，大家好，我是沈岩青，你会变这样哦。你莫名其妙，你莫。太严重了！你还讲他不让他老婆给王子面，他都给泡面，对吗？泡面有比较好吗？又比你泡面有吗？你们就是真的矫枉过正，你知道吗？你们扼杀了孩子的童年，对，就是因为你自己的坚持，你认为这样子对他好。的确，我觉得吃零食是不好，但是我觉得就是不能够，就是你知道矫枉过正到这个地步啊！情理法，情要摆在前面，情嘛，是啊，我觉得是，因为我有一次我儿子很惨，那时候我儿子还很小，但那时候就是出去到了快过年的时候，你知道，那很多大楼都有糖放在那边嘛，哎，就看那个大楼北北看到我们小朋友来了，来，一人给一个糖，我说哎，又不好意思在人家面前拒绝，我儿子哎很开心就一撕就往嘴里放，就一出来我说哎，讲好今天不能吃糖，来吐出来，我儿子就啊。太残忍，真的太残忍。他很乖，我叫他吐出来，他就吐出来，然后我就把糖拿走。我看到他那个眼神，我才哇，那天我心碎。真的，真的，小孩子是我有点吐出来，你儿子很乖，有点太严苛了，像我们做错什么事一样。对，你知道，就后来我就稍微软化一点。而且像小杨哥也是一样，他就是去上了节目，某个健康节目以后回来，就莫名的立下一个家规，就说我们家的小孩再也不准吃糖，这样都不准吃这样子。那我想说，好啊，反正他姓梁，你说不吃就不吃这样子，所以我的小孩到三岁之前，他们不知道什么叫做饼干跟糖果，他只知道吃正餐。新闻哥会让小孩吃零食吗？小孩小时候，小孩小时候当然会吃啊，就是会限制、啊，你呢？你就控制他。他妈妈会给他吃，而且都是到那个大卖场去买很多回来给他们吃啊。但是一直吃到他当兵前，吃到100多公斤。不是，就是不能够过量。他早就有计划，100多公斤，然后后来出国留学又瘦回来80几。所以其实吃零食可以控制啊，就是不要过量。对啊，其实不能矫枉过正。我还在黑影的时候就听到有人讲“养子不教，父之过”啊，对对对，讲那么三字经哈。我跟你讲，人家换位思考啊。我觉得有时候妈妈就是怎么样，心太软，对不对？心太软。对。那我太太也是，对小孩心就很软，然后呢，以至于养成他有时候早上起来都不折被子。大家都知道我是军人世家出身的，我对于折被子是最重视的，因为一个男人一个人啊，一个女孩子也是一样，起床第一件事做好的就是折被子。我只要一个没折，我就叫他们体罚，那个伏地撑啊，仰卧起坐啊，跳绳啊。哇，你真的当阿兵哥在操。对，但他妈妈就是怕他被罚，所以呢就帮他做，就是做了以后你就罚妈妈的福利提升。妈妈，我请坐，妈妈来罚我了。没有，我们家最大还是到我上面来福利提升。我们家最大还是老婆啦，对不对？那小孩子，你从小的就品德教育嘛，对不对？一定要做好啊，你没做好，我就要罚。所以养成了，有时候他们回家看到我，先看到某些那赶快。哎，那久而久之会怕你哦。小孩当然对非常敬畏我。啊、不要讲怕了，敬畏。我女儿把我当屁耶，
我小朋友回家找爸爸，不是说要想要想你了，是在看哨，是不是？爸爸回来了，对对对。然后听说爸爸回来，赶快带钢盔绑腰带，降落伞，提枪嘞，短枪，上刺刀，刺枪术，杀杀杀！对呀、啊，你看爸爸就是很严厉，对不对？有时候严厉会让小孩心里会，我觉得要互相啦，对不对？妈妈可以软，就你说情理法，我觉得是。法理情，对，妈妈是情理法，我觉得是法理情。法，你先给我顾好哦，你超过这个，哎呦，我先法，然后再来情，哦，没错，再理再情嘛，对不对？你什么原因呢？太理想了啦，讲到最后没真实的家庭，根本就已经一不小心就无法无天了。对啊，因为小孩不好管。哥，你这个见解，聂云哥看不下去。你刚才讲孩子在摇头。对啊，因为你看我，因为我们很羡，我说实在，我很羡慕你这种。你说在家里面他们敬畏，敬畏，没有。那以前啊，我现在讲都是这个年代，还有我现在讲都故事哦，以前的故事。那为什么现在就不敬畏了？现在我要改变。那表示你以前是错的嘛？不是错，为什么要改变？方法不一样。现在要转进，我们打仗讲转进，对不对？小时候家里像战场一样，现在家里要搞得比较温馨呐、啊。要改变自己了。浩如应该好，有点不以为然。就是因为爸爸手段太激烈，我们才要心软呐。对啊，因为爸爸心狠手辣，我老公就跟。哎，真的不知道干嘛，害你们全家。我要看男生还是女生。如果今天我有个女儿的话，我跟你讲，我把她哄上天了。哦，我老公如果他很聪明，很那个，对不对？我有女儿。你老公对你儿子好像很凶哦。他很对，他好像很就是跟新闻哥一样，就是法理情。你先做好你自己的事情，不要让我来啰嗦你，之后你再跟我讲其他的。这样，所以我老公，但我老公很奇怪，他对他儿子好像对仇人一样，还是对办公室的同事，还是什么间谍的感觉。他有一次，我儿子坐在沙发上看电视，他就因为老师都会寄 email 到家长的信箱，就会寄给爸爸，像说要印5张考卷出来写，因为列印这种东西就是家长会要去列印嘛。然后我老公那天就印了三张考卷出来拿给我儿子，然后我就坐旁边，他就拿给我儿子说，来3张考卷，没错吧？然后我儿子就说，嗯，对。然后我老公就说，确定哈？然后我儿子就说，嗯，对。然后我老公说，好，拿去写。隔天我儿子走出去上课以后，我老公就在那边打手游，跟我说，等死吧他，一共有5张考卷。老公就是很容易，他其实他自己在无形中他已经教导很多孩子不好的东西，但他们都不知道。然后等到孩子出状况的时候，就妈妈，你70%的责任，你会说妈妈讲就是我了。新闻哥，针对性很强。新闻哥，大门在那边，休蛋起来，记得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支持11点热炒店的 YouTube 频道哦。11点热炒店，等死吧他，一共有5张考卷。我跟你讲，他绝对回来会被老师定的。他如果他回来被老师定，还敢再跟我哭腰的话，他给我试试看。然后我就说，但你明明有知道有5张不是吗？他就说，我知道啊，我看他有没有发现。很显然他没发现。他才几岁？他说他为什么要跟他玩？很显然他没有发现。是你老公这个心态，他是什么人格啊？是不是？说你变态，你为什么要这样对你儿子？不局，他就说儿子，不局嘞。他说因为我在测验他，设陷阱哎。他说这表示他上课没有注意听啊，明明老师就说有5张，所以当我拿给他3张的时候，他应该要来反驳我说，一个晚上要写完5张考卷。可是你那个时候儿子才几岁？其实很小，已经4-5年级了啦。没有，光是当爸爸的人会布这种局哦。对，心态就非常可疑。他的心态你要想一想，这个你看得下去吗？应该都是心狠手辣。法理情，情理法，对不对？有一次我儿子，我跟他讲，你们时间到10点准时就寝，灯都要关掉。结果后来我10点10几分，我特意下去看灯亮了，打开来体罚。10点晚上10点罚体罚，你罚了以后你才没体力嘛？你没体力你怎么还去？后来我老婆来了解，错了，我真的错了。为什么？因为他写第二天要给老师的教师的那个卡片，感谢卡片，他在赶教师节，他没有做完。哎呀，好 ，OK， 我刚刚讲到法理情理吧，那中间是什么？理好 ，OK， 我老婆就很聪明啊。你中间是什么理啊？你先找到理，我们再讲那个法或是情。哦，他的情形是情有可原，然后理呢是他没有做好他应该做，因为你规定。
那罚呢？你已经罚完了。但是我老婆说，我觉得你要跟他道歉，因为他的琴是为了老师，不是为了自己，对不对？我就跟他讲说，真的很抱歉。真的抱歉，你这个爸爸没有先查清楚，你这个不够口头抱歉不够，而且他已经白白被处罚了，你负责的父亲，你罚他什么？你先去做什么？对不对？至少还他个一百个福利提升，不是一百个，当下儿子都没有解释吗？好，没有没有没有，儿子太怕他了，我跟你讲，怕到都男孩子哦，这个性都很硬啊，而且他这种东西他不好意思讲，你写给老师的那些卡片什么，他会。你懂吗？他怕你说他是借口，你这样子一路下来，孩子惧怕你，到有事不敢跟你讲，真的出了大事的时候怎么办？所以我改变了。后来真的出大事了。台中一讲，我要改变，因为如果你要这个家庭和谐，对，你一定要改变。因为我个人是觉得，就是在家里一定不要特别去分什么黑脸白脸，人人都可以是黑脸跟白脸。可是家长的协调很重要。例如说，像有一次就是快过年前，然后呢，我跟我儿子都感冒不舒服。那我儿子其实食欲超好，他可以吃到三碗水果那种，然后饭也吃很多，还可以吃三碗水果。哇！你就知道他食欲有多好。哎，可是那天很奇怪，他就吃不太下东西，他说他没胃口。那我那个时候才中班还大班，我有点忘记，反正就大概是幼儿园的时期。然后我就说不对啊，你儿子都已经就是没有胃口，你不会觉得说怪怪应该要去看医生啊？那男生通常都是不爱看医生，因为他觉得，拜托休息一下，喝个水，吃个维他命不就好了？睡觉就好了，哪有什么严重的？然后我就说，那不然这样好不好？就是反正假日的早上，我就说不然这样好了，因为我也不舒服，我去看。那如果我给医生看一下，他有事我就挂号，没事。就回来喝水休息，可以吗？可以吗？因为食欲不振嘛，结果他就很心不甘情愿说，吼，还要带小孩去那种地方，根本没什么事，你们女生就喜欢在那边大惊小怪。然后，对，然后我就带他去找医生，然后医生看一下，他说，妈妈，你怎么会现在才来呢？你知道你儿子肠病毒了吗？我就说，肠病毒。我那时候他第一次肠病毒，我说那怎么看？我说因为他没有手上没有什么手足口病啊。他说你看，他把他嘴巴翻开，喉咙那边白白点都是白白点了，所以他只要喝热的东西他会不舒服，吃热的饭菜就不舒服了。可是因为他没有手上的，我说那他因为他没有这个，所以我忽略了嘛。然后他就说，因为不是每个孩子每一项症状都会发出来，所以你要去观察。那他喉咙这么深，我也不可能叫他给我看，我又不是医生，我不会看的。对，所以我只知道说他食欲有点不振，后来我就气冲冲的回去跟我老公讲说，你还说不要去看医生，你自己觉得很 OK， 真的差点被你害死。我说如果孩子食欲都正常，然后精神也都正常 ，OK， 那我不看也无所谓，你就是多喝点水，然后多吃点维他命 C 高的水果，这我 OK。可是他都已经食欲不振，你还不让他看，食欲不振就是一个 sign 啊，就是一个小孩的 sign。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们养狗养猫的都知道啊，那狗狗突然没开始不想吃就怪了嘛，他就不是正常的状态，所以他去给兽医。有时候啊。男生要警觉性高一些，而不是说什么事都放给妈妈记，然后放给妈妈做。因为一个人要记，像我们家三个小孩，我要记我自己的行程，包括三个小孩的行程，分身乏术，真的会头脑很晕。我女儿明天要办那个 Halloween 的那个东西，她就一直问我说。那个长袜去买了没？我说，请问我什么时候有空去买长袜？他为什么不能去买？对，我说你不能去买。我今天一整天都录影，我没有任何一个空档吃饭。他说那算了，不要买。我说宁愿不要买。爸爸就是很容易说出这种话，说你说算了就算了。我说你这不负责任的妈妈，你这样讲，我突然觉得我要检讨我自己，我已经追问我老婆一个礼拜了，我每天回家，我的炭治郎外套呢？因为我老婆，我女儿叫我演炭治郎啊，然后我老婆到现在，我现在回家我还在问她一次。他很忙哎，你自己负责任啊！自己没有手吗？每个人要稍微负责一下，对，而且不能说你为他问我说，那你为了小孩万圣节做什么？我说我把你的衣服拿去改，全部东西都是妈妈在准备的。对，我觉得老公就是很容易，他其实他自己在无形中他已经教导很多孩子不好的东西，但他们都不知道。然后等到孩子出状况的时候，就妈妈，你70%的责任，你会说妈妈救救我！青文哥，针对性很强。大门在那边，叫车，报叫车，叫一台军卡，F16。
F 十六战机，我是说我老公也可以的。我老公，你老公对，因为我觉得像你看着新闻哥，他在骂你老公，对啊，你看着我，我是指着那个就是然后外面的门，对，因为老公不在嘛，老公不在，因为我老公就是因为我自己就觉得小孩像我现在小孩刚升一年级，我就觉得你要给老师很好的印象，尤其你上学。基本就是不要迟到，我觉得这很重要，要给孩子这样的观念，尤其是孩子自己本身，他要对自己负责。但是呢，像我自己就是，如果孩子今天真的起得早，那我们可以在家里开开心心的帮他做了早餐，然后享用就是妈妈跟孩子之间的早餐这样子，然后再慢慢去上学。但如果今天孩子真的起得晚了，他要对自己负责嘛，那我们就刚刚随便家里有什么东西，牛奶喝一下就可以出门了。但老公不一样。有一天，他就换我们家老公带孩子上学。我就早上起来，就他们已经醒了，我想看一下时间，哦，这个时间是可以的，他们不会迟到的。我就想要安心的，我就继续睡。然后等到我后来又手机又响了，因为我家的孩子进校门会有通知，告诉我他几点进校门。结果一看手机，8点多了。结果我老公回来，我就问他，我就说为什么孩子会迟到？你们今天不是很早起吗？我老公就说哦没有啊，就是我早上起来的时候我就想说要给他吃什么啊，然后就冰箱找一找，翻一翻啊，然后煎了蛋饼啊，然后我就觉得。不可以这样，你要给孩子的观念就是你既然已经快要迟到了，你要对自己负责，而不是就是你明明已经快要迟到了，你还在那边很轻松的跟爸爸两个人在那边吃东西，我觉得这很不对。但是他都不知道说他其实已经在生活上让我的孩子觉得其实迟到没有关系，对，所以反正他迟到一样可以吃鱼吃肉，对，所以我家孩子之后就是我自己已经很急的说快一点要赶快出门，他就说可是我还想要再吃一颗蛋，就是他不会觉得迟到是一件重要的事情，这就是给孩子很不好的示范。讲完了哈，我可以平反了吧？我告诉你，对辣妈，因为娇妻团的辣妈不忍了。我要跟你讲，我刚讲是影响力70%，而不是责任，责任是 50-50。OK， 对 ，50-50， 责任是一半一半，但是影响力哦，你要记得，因为他长时间都是跟妈妈在一起的，有没有？很多时间都跟妈妈在一起，所以当然父亲也有责任。这责任是一半一半。OK， 我解释完了。所以你想了那么久，就讲这几句。我有27年的故事可以讲，你们有27年能听我说吗 ？OK， 来，聂云哥。啊，不，我是觉得有时候爸妈好也要挑。要管什么不管什么，不要给自己找麻烦。对，你知道吗？比如说像我女儿前一段时间就开始吵着想要去打耳洞。哎，女儿现在几岁了？我女儿现在12，快要13。但是前几年她更小的时候，我就想说这么小去打什么耳洞嘛？这我也不晓得我老婆那段时间哪根筋不对，就非常坚持，觉得说小女生喜欢你就应该带她去打嘛。对呀，他们说打了一下好像对身体比较好。有此一说，打问题是哈，打了耳洞之后，打了耳洞之后呢，这个又会发炎啊，发炎又会痛，痛他又会哭，那家里面不知道闹了几百回合了 ，OK， 然后呢，隔一段时间呢，因为发炎不带，然后又带不进去了，然后又长起来了，还又要再弄，我说奇怪了，家搞得家里面哈鸡毛之鬼样，对，鸡犬不宁的，前面那个动作不要做，后面不就没这个事了吗？啊，结果哎，这件事情慢慢就过去，就长合了，他现在也没有耳洞。可是别人也有打耳洞啊，念云哥，对，可是这是他都有打，然后他看什么时候，可是他女儿体质是属于他会合起来的，12岁，对啊，然后后来又去，后来也是一样，学校不准的，在暑假。的时候，我老婆就带他去烫个头发，也没跟我讲哦。之前我们讨论过，是学校不准就不要去做，就他也不听，就去烫了个头发，烫了个头发回来好了，每天都要梳，不梳就会打结，每次一梳一打结就会痛。痛就开始哭，又是搞得鸡犬不宁。前面不做这个事，前面不会有，后面就没有这个事了。你们爸爸很奇怪，他干脆头剃掉好了，头都全部剃掉。你不要那么极端，就不要烫嘛。那就是爱漂亮嘛。哥，那我问你哦，你如果就是不想要满足你女儿的需求，你为什么自己不去做坏人？自己跟她讲啊，自己就是说不要啊，这样子啊。所以我的这两次这两样东西都是在我不知情，而且是等于是
被逼迫的状况之下去做，背着你去烫头发，烫头发是背着我去啊。打耳洞是什么？我们那天逛街逛逛逛，我老婆之前我们讨论过，是我说我反对，结果什么？你明确的说你不要了，我明确说我不要，就逛到了那家店，他说来这边有一个打耳洞的，我们给妹妹一个 surprise， 就直接走就走，有人觉得哎是我 surprise， 然后店员也在那边，哎聂大哥你好，我那时候怎么叫他不要打耳洞，你知道吗？我们都已经进去，女儿耳环也已经挑好了。我在里面能翻脸吗？你知道吗？我觉得我前面比较坚持。你说啊，我们也不想说让你为难，你就把皮带拿下来，帮我皮带打个洞。不是因为我们是跟小朋友比较亲嘛，对，就是比较多的时间在陪小朋友，所以我觉得男人就是这样子，他们都想要把坏人给女人做，就是你去管，你去跟他讲，不要这样子，不要那样子。那为什么你们不自己做呢？没有。可是说真的，以上我讲的这两个，其实后来我跟老婆有沟通过，其实她后来有认同了，她觉得说实在那个牵扯出太多事情，就为了那个耳洞，我还记得那最痛苦的那一次，我们去日本滑雪，又坐了飞机，耳朵会胀胀的，你知道，可能是气压的关系吧。然后到当地又冷，然后那天早上就耳环戴不进去，我们全家雪衣、雪靴、好滑雪全部装备全部穿好，等妹妹一个人在那边哭，因为耳环戴不进去，我们就这样耗在那里，耗了一两个小时。所以后来真的这件事情，我老婆有跟我反映过，说对了，当时不做。不种下那个因，就不会要自食后果。就跟你讲的名言嘛，你前面不做这个，就不会有后面那些事情。对啊，真的是找了一缸子的麻烦出来。还有一点，我回应一下，为什么爸爸不去讲？我是真的是深感那个当中的困难的。我女儿小一从开学那一天到现在哈，每天 never 从来没有停过的。没有停过的，天天赖床。他不管八点睡、十点睡，早上一定要赖床。那回程的路上就送完那个上校车以后，我跟我老婆讲说，这样子不行哎，这样子生活完全没有纪律可言啊！天天赖床，我看你要管管他。他说：“那你怎么不管管他？”对呀，你为什么你要管呢？因为你要当好人呐。没有合音是不是？第二天我就介入，我出手了。哎，一样嘛，很好。早上六点，然后女儿又沉沉的睡着，而且把棉被裹得哈跟蚕宝宝一样，蚕宝宝裹起来。他说：“妍妍上床了，校车要开走了。”你们怎么跟我讲这个？什么校车要开走了？我不要坐校车哇！怎么？大抓狂崩溃，对，然后我就被他骂到，被他那个声波震到，一路震到连到墙壁上面去。不是这样，你就知道坏人有多难做。对啊，坏人现在也是可以这样的。你们家就是我，就是被硬塞成为一个坏人，一个黑脸。然后，而且你们男人都会有1100种的理由去讲说为什么要这样子做。比如说，像小杨哥就编了一个很悲情的故事。因为我们那一站哈是第一站，所以呢，连我小孩有3个，我说妍妍，你不要每次呢都让那2个姐妹在等你上车。哎，他跟我说教呢，爸爸为什么要跟人家比？你就爱这么爱跟人家比较吗？你怎么可以这样？11点热炒店。他说因为他，你知道我公公是这个民族英雄嘛，跟新闻哥一样啊，不怒而威，对，不能让鬼子的飞机飞过我们的领空。对，所以小杨哥从小就是很敬畏我，就是敬畏爸爸这样子。所以在我怀孕的时候，他就跟我讲说，我跟你讲，我要跟我儿子做朋友。我说好啊，做朋友。殊不知我这个做朋友就害了我，因为做朋友你就要怎么样，就要跟他好嘛，就要顺应着他的需求嘛。所以每一次一到我儿子是耍赖啊什么的，他就会有一些手段，比如说尿遁啊，还有一个最常用的就是通告遁。哎，突然之间就要蕊通告了，这样就会离开现场。是这样，通告遁哦。哎，通告遁，遇到事情的时候就说，哎，没有，有这是单位打来的。没错，我要蕊稿。对，没有，就是这样。然后有一次我儿子就是赖在地上不肯去洗澡，然后我就在那边一直叫我说你赶快去洗澡，赶快去洗澡，他都不肯。然后我就使眼色给小杨哥，我说哎爸爸。结果小杨哥又开始哎我那个就是哎我差不多哎什么这一次的题目是什么？哎，我以为通告遁只有我会用。哎，昨天我老婆叫我去倒垃圾呢，我说哎那 Kenny 就我们制作 Kenny 要跟我视讯的。没有，他被我抓包，因为
不是，你要小心，你就不要被抓包到。像我就是因为太多次，我就觉得怎么会这么巧？对呀、啊，我就冲过去把他手机一拿过来。待机画面，他说是怎么样？然后我说这是什么？没有，他还可以继续掰。他说不是，我是用语音跟他录音。我说你这根本就是鬼扯！你看你在你儿子面前这样子骗人。小梁和天才哦，都不用在好的事情上面。真的，我说你就是上梁不正下梁歪，你赶快给我带他去洗澡。你们小朋友多大了？小朋友6岁啊，就是真会耍赖的时候、啊、那还稍微小一点了。我觉得啊，就是大人要学习放手，这是我们家处理方式，你知道吗？爸爸都讲放手，讲得很轻松哎。我跟我太太讲说，你要 pick your fight， 那不该吵的事情你不要去吵。比如说每天叫不起床，变成是好像是我逼你要起床一样。我逼你起床是要怕你在学校迟到，你要迟到，那大一点了就让他自己去负责任、嗯。你迟到，你在学校你自己被惩罚。哎、欸，但是这个方法看小孩哦，有的小孩自尊心很强哈，他容不得你这样讲。对，我跟我女儿讲过，你不要每次，因为我们那一站哈是第一站，所以呢，连我小孩有3个，那其中2个是姐妹嘛。我说妍妍，你不要每次呢都让那2个姐妹在等你上车。哎、欸，她跟我说教呢，爸爸为什么要跟人家比？你就爱这么爱跟人家比较吗？没有道理，演员真的是你的女，蛮有道理的，我讲的也没有错，很难反驳。怎么叫做比较？又不是在比谁有钱，对啊，这是说不要让人家等我们嘛。对啊，爸爸，你不是说不能跟人家做比较吗？人要跟自己比较 ，OK？ 我昨天这个时候到，今天还是这个时候到啊。其实这个讲到这个奖励跟处罚，对对，这个很多父母为了这个奖处的这个制度呢，也会不高兴。有赏有罚啦，可是赏是什么，罚是什么？哇，光这个事情哦，夫妻就已经哦，可是妈妈有时候真的会心软。你讲到这个奖赏罚，对不对？我有一个小，就是就回到小时候，国中、高中的国中的时候，我为了让他们读好书，你一张奖状100分，我就给你100块。哦啊！后来我老婆一直反对，她一直反对，不要，你不能用钱来让她把书读好。哎，我跟你讲哦，她不但考了100分，还拿了奖状，还做了模范生。哇，我那一拖可富得多了。对，但是我跟她妈研究过后说不要这样，我们说我接下来不能这样，要靠你自己读书。名次一落千丈。我的意思说，这个教育，如果你用钱来交换，就像我孝顺父母要用钱交换的话。这也是一个很矛盾的事情，但是父母真的就拿钱比较实在，要智慧的。可是你们觉得拿钱有用吗？有别人用钱用过吗？我觉得应该是这样说，就是你给小孩应有的，就是他得到的，对，相对应还有一点小小的奖励，其实对孩子来说是有用的。但是为什么新闻刚刚说的那个，就是哎，孩子后来突然一落千丈，是因为孩子会觉得我一直以来我做得好，你都会给我奖励啊，为什么突然就没了？理所当然，没有，就是他没有一个你讲说你有做下到多少，对。给你奖金，偷按那个海参馆的海豚有没有做对一个动作，然后他们不从这边再拿鱼给他吃。有一天他做对了，对不对？哎，不拿鱼了，那海豚还会咬你呢。他们是畜生啊！你没有好好的跟不是人啊！对，我们人要有灵性的教法嘛。你要好好的跟孩子沟通，为什么没了？因为我老公他也有给孩子奖励制度，然后因为我孩子很喜欢复仇者联盟，然后我老公就很喜欢去买那个卡片，就是打开来，他每次可能里面的卡片会抽到不一样的，我儿子就会很开心。但是买到后来呢，我老公有一点是他买上瘾了，所以他当新买了以后呢，他就会觉得我好想要给我孩子哦，他就开始乱找理由给孩子奖励，就是孩子你今天破坏规则，对，他说你今天吃饭吃得很好，我给你一个。我说吃饭不就是每次都应该吃很好？对，所以导致后来就是你。规则一被破坏以后，孩子的想法就被就想说啊乱掉了，对，所以我孩子就开始哦，他之后吃饱饭，他就说爸爸，我今天吃饭吃得很棒，那我要奖励，就已经变成是他在做他生活上应该要做的事情，可是他会要奖励，对，我这个没事都要奖励，你讲到这个分哦，来卡，对呀，所以我今天还是学习了，爸爸比较，我觉得爸爸比较拿捏，给我一些意见，我老公也很喜欢用钱去换，譬如说明明他就坐在这，啤酒在那，他就会跟我儿子说，你去帮爸爸把啤酒拿过来，然后我给你多少钱，然后我儿子就会好帮他拿过来，他也会跟我女儿说，你帮我洗个碗，然后我给你多少钱，然后有一次我女儿吃饭吃一次不想吃，我老公就跟他说。你把饭吃完，然后我女儿就说吃完会怎样，然后我老公就说我就会说你好棒棒，然后我女儿就说那也没什么屁用。
不是这个奖励制度，我觉得真的是很会让家长就是 confuse， 你知道吗？对，像我们家里面也是，就是我们家有很多很多不同的卡，那其中就是比较受欢迎就是臭臭卡，还有乖乖卡。臭臭卡就是因为小朋友在大概六岁以下的年纪，他们会很容易因为想玩就不去臭臭，对，就不去上厕所这样子。那为了鼓励他不要因为爱玩就不去上厕所，我们家就有臭臭卡，他只要就是有去上臭臭，我们就是给他打一个勾勾。哦。然后集到六个勾勾就换礼物这样子。那礼物类似什么？我们家的礼物就是会超过100块啦，也是就是一些乐高啊这一些的。对，那小孩子就是会，你知道吗？儿子跟妈妈很难，你知道吗？儿子就是妈妈上辈子的情人啊。那小孩子就说：“哦，妈妈，我有去上，可是我上不出来。”你就会觉得哦，很可怜，对，很可怜这样子的。他已经有努力，但他没有办法，我就会去给他勾。那小杨哥因为礼物是从他那边出，他要付钱，所以他就会很生气，他就会说啊，他就没有放，你就是要。严格啊，没有就是没有这样。这个会计蛮不是，这是什么世界啊？他去上厕所也有奖励哦。有些便秘的孩子会有这样子。想是十次孝顺算了，真的那个阶段。像我女儿这么爱上，我早就破产了。如果你家这种，难道是因为你是爱上，你就不用买一种？奖励对啊，有一些你要我说我不给你，你还不上，那你别你要因材施教，你别多讲，交给我训练，你要因材施教。可是我没有办法忍受的是，小杨哥他做了一件事是这样子，就是因为那个我有给我儿子奖励，我觉得说你要从小就开始练习赚钱这件事情，所以我要他帮我按摩，他只要帮我们家任何一个人按摩一次就是20块，嗯。20块哦，好，然后就是有一天回家，我就发现我们的冰箱上面多了一张卡，叫11点热炒店。就是有一天回家，我就发现我们的冰箱上面多了一张卡，叫按摩卡。然后我说：“哎，这是什么？”然后小杨哥说：“哦，没有啊，就是他帮我按摩啊。”我想说，干脆你刚刚买个会员这样子。然后我说：“买会员？”我说：“哎，奇怪，那这张卡上，我说你花了多少钱跟他买会员？”然后100块。我说：“可是这上面有10格。”我说：“那他就是一次是20块，应该是200块。”然后小杨哥还说：“嗯，我刚刚买会员，那10次不应该算便宜点吗？”对，我就说：“你连小孩子都便宜。”你都要骗，他不会算20×5，欺负小孩多少？我觉得你们这样子会把价值观弄，而且所有的东西在家里面啊，全部都会变成一场这个这 negotiation， 金钱交都在都永远都在那边讨价还价。我跟你讲，太麻烦了，家里面好像在做生意一样。对啊，你知道吗？那个我觉得太累。我以前我们曾经试过，所以后来放弃了这一套系统，因为永远都在讨价还价。对，我跟你讲，做什么？精明的小孩就是这样。我做这个，那可以拿到什么？嗯。喂，你什么叫做这个？我可以让你明天继续住在这个房子，好吧？OK， 好，你帮你付学费，对呀、啊，我帮你付学费啊，我帮你付房租啊，对不对？好，他们认为这应该的，对。好，那我考100分，我电话可以用多久？你考100分，我可以让你继续用电话。你电话是哪来的？对，电话费谁在付啊？他们认为这是应该的，我觉得这个要学起来，因为我们常也是这种困扰。我有时候被我女儿问的哑口无言。对，那房子谁买的？对啊，谁帮你生出来的啊？对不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要搞清楚。你一点威严都没有，你们新闻连这样就多了，一定没有生产。可是我觉得很多时候会破坏规则，反而是老公，因为像我老公。我儿子小时候，我们只有一个小孩的时候，他每天上幼儿园回来，我老公就会精心的讨好他。然后例如说，今天太棒了，我给我儿子买了一个这个盾牌，他一定超爱的。好了，放学的时候就说，你看这是什么？然后他就玩得很开心，对不对？你好会模仿。每天，你看这是什么？演员。每天，我儿子都说，今天是什么礼物？今天是什么惊喜？每一天都要一个礼物。结果后来。我就说，哎，老公，我觉得这样不是办法。你这样子，他真的越来越大，他真的会以为你每天都必须要送他一个礼物。等到我讲的，你的家道中落，或者你真的送不出来的时候，或者有一天你烦了，那怎么办？干嘛讲这种不吉利的话？对啊，就很惨呢。就是要假设一下嘛。假设。预设最坏的状况。对，他就想想说，好像也对。预设你们有一天当切友的时候。有一天，我老公就试了一次，就是放学的时候没有给他买任何礼物，就我儿子。一上车，他就兴奋地说：“爸爸，今天是什么礼物？”很开心。然后我老公说：“今天没有礼物，为什么没有礼物？”他很 shock， 觉得说这就是一个日常啊，怎么会没有？对。然后呢，
他就说：“那今天是爸爸给你一个亲亲或一个抱抱。”然后我儿子就翻脸了，就觉得有什么屁用？对，什么东西呀？我才不要这个！或者说我请他帮我做事的时候，我就说：“妈妈会给你们一个奖励。”他说：“该不会又是亲亲或抱抱了吧？”我说：“这就是一个爱爱的表现，爱的表现。”告诉我们的果真欲壑难填，你知道吗？没错，有的小孩给他奖励，就是说你做对事，我给你抱抱。他就觉得很幸福了，对不对？啊，如今呢，抱抱并不值钱呢，就是因为你用了其他物质的东西来取代这种温暖。对，真的很难做父母，真的很难。这个标准要怎么拿捏？可是经历过这么多各种的这种磨合之后呢，这个有没有找到？就大家有没有找到双方的这个教育的一个标准？就双方都能接受的方法了。我觉得基本上就是什么都不要给，从零开始最好。给太多了拿回来很难。哦，对，这个有一个成语啊，少给覆水难收啊。对呀，对呀，什么？色简什么什么？由奢入俭，对，你知道，所以我觉得爸妈现在，我们现在都已经是过来人了啦。OK， 爸妈刚刚新手，爸妈最容易犯的错就是什么？帮小孩子买东西，我跟你讲，你比他还开心。对，他都不知道他自己。我们在填补自己内心的空虚啊，是错的。OK， 其实我们家一开始好像就错了，因为我老婆是无限。自的满足我女儿的那种类型，我不是搬家吗？那旧家不卖，倒不是说我都有钱，说哇你好霸气哦，那个房子空在那边可以不卖，哇那也要有相当财力，倒不是，是因为我们家的满的玩具啦，满满的满到呢，必须要用旧家来堆啊。哇，你这个更霸气。对呀，好霸气，旧家是堆，霸气耶。房子寸土如金，你的房子当初是一个仓库，那个当仓库现在对。很想卖，但是我女儿啊，我女儿是一个玩具都不能扔掉。我有时候看的我是一肚子火啦，从零岁一直到现在，她没有一样东西可以让我们扔掉。那不行啊！但是她你真扔掉，她也不知道了。你不要讲啊！你就像我都偷偷的丢，对，一次丢一些，一次丢一些。那我要像拾荒老人那样子，你就是要当坏人，你就是要去把玩具都丢掉。不用，你不用偷偷，你就是趁她上学的时候整一批掉。好，俊宏哥，你觉得呢？你觉得有什么方式？因为我以前脾气比较火爆，比较火爆一点。那我现在家规就是都不能生气，所以有时候他们会有怒火中烧的时候，就要压下来，因为生气就输了。就我们家是不能生气。那你怎么说？怎么说？你怎么领悟到这个新闻哥？当然是因为也有宗教的原因呐。然后现在他也自己自动自发要到这个寺庙去当。职工啊，所以我觉得我今天会现身说法，也是希望就是说，要跟孩子和解，千万不要用硬的方法，因为硬的方法永远都硬来硬去，尤其是男的跟男的，来硬的从来没有好事过。沟通，说的容易做的难啊。那小孩子在那个情绪上面的时候，你不跟他拼哦，好难，因为你觉得说我是你爸爸，我年纪比你大，我吃的也比你吃过的饭多，我管你刚刚好而已。那没有用，没有用，没有用，越来越远。很多父母我们这样子讲都是因为我们不想他们出我们出的错，对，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要放手的意思就是说，你要知道孩子是生出来不是你的翻版，你就是要让他走他的路，他就算错他也要学习，是吧？没错没错啊，也希望大家啦，跟那个亲子的关系是永远的课题啦，是，那相信看我们节目呢是有所帮助的啦。当然，寓教于乐，寓教于乐，当然当然，祝福大家 Happy Family Happy Life， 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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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